下面来讲解使用橡皮擦工具将苹果抠图。前面呢，我跟大家曾经讲解过这样一个问题，就是在实际的抠图过程中，有时候单一的工具呢并不能完成抠图，有时候需要借助其他工具来配合。还有一种呢，真正在抠图中，有时候有些图形不一定非要给它完整的抠出来。比如说现在呢，我要保留这个苹果，把这个苹果呢要给它删除，也就是把它抠出来。那我们首先呢就可以把这个苹果给它抹掉啊，这样呢保留它也等于是一个抠图效果，对不对？选择工具箱中的橡皮擦工具，将模式设置为画笔，不透明度为100%，流量也为100%。然后打开画笔预设选取器，将画笔笔刷呢设置为100像素的一个100%硬度的笔触。设置完成以后，我们使用吸管工具吸取背景颜色，将它设置到背景上，然后使用画笔呢将右侧的这个苹果呢给它涂抹掉啊。但是你看现在它出现了这样的现象，就把它的这个间距啊和它这种形状动态呢给它调整一下，不要让它有，因为我们刚才曾经设置过，是吧？然后把这些给它擦除掉就行了。把右侧的苹果擦除以后呢，你会发现还有左侧的一个苹果，现在情况下就好像是一个抠图一样，对不对啊？我们现在呢再想把这个苹果抠出来的话，还可以再进行抠图。那我们将背景图层呢给它拷贝一个背景拷贝图层，然后将背景层隐藏，选择工具箱中的模棒工具啊，配合其他工具来抠图。容差设置为20，选择连续，以新选区或者加选都可以。选择这些以后呢，在这个白色的背景上单击鼠标，单击完以后按 Delete 键将多余的部分删除， Ctrl 加 D 取消选区，你看这个苹果就给抠出来了。但是下面这些呢很明显没有抠好，怎么办呢？可以使用橡皮擦工具，笔触呢比如给它改为80，稍微小一点，在它的下面呢把这些给它擦除掉即可。所以说我们在抠图过程中，有的时候呢需要借助其他的工具来进行设置调整。现在这个苹果是不是就给抠出来了？这就是橡皮擦工具抠图的一个使用方法。